北京的戏往往不是在开会那一刻开演，而是从某个日期被说得很像真的开始。中共五中全会1月5日这个日子一被抛出来，所有线索就像被磁铁吸住。马兴瑞、胡春华、彭丽媛、蔡奇、李希、张幼霞、胡锦涛、温家宝，每个名字都像一颗钉子，钉在同一块摇晃的木板上。问题只剩一个，这块木板习近平是否还踩得住，还是已经在断？观众朋友们好，这里是大时局，我是米兰。反共博主蒋网正在 X 平台的爆料是这么描述的：2026年1月5日召开中共20届五中全会，会上官宣马兴瑞落马，并增补5位政治局委员：胡春华、张生民、陈小江、赵一德、冯飞，而且由蔡奇提名，第一夫人彭丽媛出任政治局候补委员。这种把日期、名单、程序都写满的爆料最容易引爆舆论，因为它看起来不像聊天，更像议程，而一旦它像议程，人们就会下意识把它当成有人在放风。不过蒋网正随后又改口说，五中全会将是2026年的5月5日或6月6日召开。另一条线索来自自媒体人墙内普通人的说法，他不认同明年1月就开五中全会，反而把目光拉回到更官场节奏的节点。今年年底前，政治局要开12月例会，听中纪委书记李希做纪律工作汇报，为1月中纪委全会定调。他认为马兴瑞、陈伟俊、方红卫等习近平人马刚刚被拿下，而中纪委正要进行党政系统大清洗，在清洗完成之前，没有开五中全会的条件。原则上，五中全会应该是习近平正式辞职，胡春华正式上位的会议。在五中全会之前，中共党政系统大清洗必须完成，元老派胡锦涛、温家宝人马必须到岗，之后才是召开五中全会的适当时机。墙内普通人指出，作为中央军委副主席的张生民和封疆大吏新疆书记陈小江应该会进入政治局。由于中共元老们想把习近平的20大政治局批倒斗臭，所以才没安排张生民和陈小江在4中全会进入政治局。他表示，胡春华的上位最快应该在明年3月中共召开的全国人大和全国政协的两会上，胡春华从政协出来，去政府做主管经济的副总理，代替何立峰的角色，进一步接管习近平集团的权力。在蒋网正经过多方核实的增补中共政治局委员名单中，有废太子胡春华。那么胡春华能不能回来，是观察习近平权力是否松动的指标。习近平从2012年到2022年连任2届中共最高领导人，按照中共宪法规定，他应该在2022年10月的中共20大上卸任，将权力棒交给前中共党魁胡锦涛隔代指定的接班人胡春华。但是习近平修改了宪法，废除了过去任期2届的限制，不但要第3届任期，他还把对他有恩的胡锦涛架离20大会场，并将胡春华踢出政治局常委，甚至赶出政治局委员的圈子，让20大的领导班底成为清一色的习家军。独立时评人蔡慎坤认为，胡春华如果再进政治局，再进常委，那就意味着习近平的权力受到了巨大的挑战，而且很大程度上，习近平原有的人马浙江帮、福建帮都会受到很大的制约和影响。尽管胡春华看起来没什么棱角，一直好像畏畏缩缩，这是装的。胡春华就像当年的习近平一样，可以隐忍几十年。一旦他真正掌权，为了要在党内树立权威，他必须要清除习近平的所有势力，并扶持新的势力上来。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胡春华在未来的五中全会上能够进入到政治局，那不是习近平开恩，也不是习近平让步，而是党内的元老们或者是军方的代表们出于中共原有的运行体系提出来的动议，习近平不得不考虑，不得不接受。
如果到了这一步，那中共21大就有可能出现权力重新洗牌的局面。自媒体人雷哥认为，胡春华将进入政治局或入常的消息，是一向认为习近平依然大权在握的蒋网正爆料的。那么这个消息真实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不管胡春华是不是进入政治局常委，都说明习近平的党政权力衰落了。因为中共20大上，他将胡春华赶出权力核心圈，到政协打酱油去了。胡春华会卷土重来，那确实是大概率事件。到目前为止，大家看到从军队系统到党政系统，习近平的亲信纷纷落马。以前国家政策只讲政治不讲经济，习近平疫情期间清零风控等一系列政策将中国经济搞砸了。目前国家政策都在讲经济，方向有了一定的转变，宣传的口径上对习的吹捧的程度也在降温。从这3方面看，都显示习近平一尊的地位已经动摇了。尤其在失去军权以后，他的党政权力也在逐步的被架空，整个权力基础都在崩塌。再加上他的身体确实不好，自身难保，他已经从君临天下的地位衰落成极有可能的竹篮子打水一场空的下场。在所有传闻里，最容易引发反弹的，反而是蔡奇提名彭丽媛出任中共政治局候补委员这一段。墙内普通人直接嘲讽，这是在开玩笑，甚至认为彭丽媛没去秦城监狱就已经是烧高香了，因为马兴瑞贪腐案的大火已经烧到彭丽媛跟前了。而前中国媒体人姜维平认为，彭丽媛不可能成为中央候补委员，因为军人们最烦女人干政。习近平相信他老婆彭丽媛搅在军队里面搞得一塌糊涂，张又侠又翻脸。言外之意，彭丽媛进一步被抬上台面，反而会刺激军中反弹情绪。因此，彭丽媛出任中央候补委员，在叙事里扮演的角色很可能不是预告人事，而是放一个最刺耳的点，试探各方反应，逼对手表态，甚至故意制造舆论混乱。今年10月的4中全会，中国人盼望习近平下台的结果没有发生。中共军方实权派人物张又侠和袁老邦还是要保党、保政权，并维护着中共权贵在专制体制内继续捞好处、享受特权，所以进行权力平衡。中国百姓看穿了他们的心思，那民间的戏码就是我不陪你演了。中国大陆抖音平台评论区的冲塔语言非常直白，国家的存在不是为了称霸世界，而是为了所有国民享有尊严。警察的存在不是为了控制民众，而是为了打击犯罪。学校的存在不是为了灌输思想，而是为了启迪智慧。医院的存在不是为了盈利，而是为了挽救生命。更狠的是，12月14日，一名摩托车主在抖音刷到自己被警察扣下的车出现在非洲刚果街头，连车牌都没有换。这种故事之所以爆，是因为他把基层权力、利益链讲成1秒就懂的笑话。原来警察抓摩托车不是为了社会治理，而是在做无本生意，还可以挣外汇。中共的基层官员只要有利可图才真办事，这就是习近平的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的所谓优越性。权力与利益相结合，权钱交易，哪管老百姓的死活。上月，日本首相高市早苗在东京对议员表示，中国对台湾发动攻击或实施封锁，将构成对日本存亡的威胁。他的言论是迄今最明确的公开信号，表明东京可能协助台湾抵御潜在的中共侵略。北京的反应就好似高市早苗这位保守派政治人物已经宣战，于是中共官方带风向，口诛笔伐高市早苗，借此点燃中国人的爱国主义激情。有人在国内网上提问，有什么好办法对付高市早苗？但如今的中国人都很熟悉中共的套路，于是网民的回答五花八门，都将多年来被中共欺压的手段宣泄在贴文里。中共挑起的激发爱国主义激情、一致对外的维稳策略遭到反噬。
下面我们就来看看网民在这件事上是怎样的透彻清醒。网民们表示，公布财产吓死他，加入日本国籍然后不选他，2只大熊猫分2次要回来，让他痛苦2次，派出一队城管，趁他不在家时把他家的房子拆了，然后告诉他不知道是谁干的，给他200块钱的养老金，然后让他交农合400块钱，给他1亩3分地，让他自给自足，然后让他交新农合、养老保险，在他的办公室成立一个党支部，把他的钱都存在河南村镇银行，永远取不出来，给他放汪文斌大使的视频，让他去柬埔寨的电诈园，把他忽悠到中国做全套体检，然后告诉他问题很严重，需要做深度检查。刚好到湘雅医院做手术，因为湘雅2医院是罗帅宇当实习医生的地方。他于2024年5月8日在住宿楼坠亡。他的家人认为，罗帅宇可能因为举报医院参与非法器官买卖和迫害患者而遇害。把视角拉远，你会看到上面在算五中全会要不要开，谁能进政治局，谁背锅，谁接班；下面在算我这个月房租怎么交，工作在哪里，医院敢不敢去，说句真话会不会被封。所以不管五中全会召开的日期最后是真是假，它都已经完成了一个功能，它让所有人把接班这2个字重新搬上桌面，同时也让更多人相信，连最高层都在动，底层就更没必要忍了。这才是最危险的结合，权斗的缝隙撞上民怨的洪水。北京的权力游戏最怕的从来不是某个派系输赢，而是观众退场。当五中全会的风声像剧透一样满天飞，当胡春华会否回到权力核心，彭丽媛会否做中央候补委员，马兴瑞会否会被记棋，这些都还属于体制内的棋。但抖音评论区那一句句国家是为了人民尊严，才是真正掀桌子的手。他不问你谁上谁下，他只问你凭什么还要我闭嘴。当民怨的怒火不断从抖音和各种评论圈蹦出来，当多年的洗脑再也无法阻挡民智的觉醒，连网管都不愿去管时，中共这条大船还能支撑多久不沉呢？这里是大时局，感谢您的陪伴与思考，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在黑暗中点燃希望。